一般的是基本上也差不多吧。啊，对。对，现在偏的是胸位、胸部啊，压胸到。然后对，一会儿他会拿那个面饼，还有葱啊，还有一些酱，要拿那个就是拿那个面饼，然后把那个鸭子肉还有包起来，还有那个葱啊一起蘸酱包起来吃。ဒီခဏနေကြရင်ကြော်ပြားလေးပါမယ်လေကြော်ပြားလေးနဲ့ဒီဟိုဘဲကင်နဲ့ပေါ့နော်လိတ်ပြီးမှစားမယ်နော်你们累了，你们累了，那个人。这烤鸭就是趁热吃，跟大家说，就是刚烤出来吃。像你那个，你买的拿回家了以后，你再吃它就不是这味道。我们没买过呀。他买了，买的是酱鸭。哦，你昨天在。他昨天在王府井买的。没用烤箱烤一下。烤酥一点，但是你不会切就是。那中国有酱爆，这是包烤鸭吗？那不是。这个是。现在包烤鸭改成。这是那个京城烤鸭。啊，这个是蘸那个放那个饼的。对。你跟他说这个就是要把这个饼还有这个油条放在这里边蘸这个汁儿吃，大家一会儿可以看。那家里的အခုဒီပြားဟောပါနော်။အကြကွေးပုံစံပေါ့။အကြကွေးနဲ့ဒီပလာတာပုံစံနဲ့အဲ့ဒါကိုဒီငါးထဲမှာထည့်စားလို့ရတယ်။哦。这个就是鱼头泡饼啊，就是我们这个城市里，不是整个北京，北京的招牌菜，整个北京招牌菜是这个烤鸭，但是我们这个城密云这个区最出名的是这个鱼头泡饼。ခုနလေးဟိုထဲမှာသူတို့ပြထားလေသူတို့ဟိုဒီတော့ကအကြီးပဲလေအဲ့ထဲမှာသူကငါးရှိရပေါ့အဲ့ထဲကငါဒီငါပဲပေါ့နော်一到周末的时候，就是北京市区的人要跑到我们这边要吃这个。不干练吗？过了叫，这个就豆沙。这个是讲姑娘的豆沙，那太了，那啥的，干嘛太起来？看，呀，这个太了，要。现在撇的，都要焼ထားတာလေထုံးနေကြငါနဲ့ငါကောင်းကောင်းရိုက်ထားတာကိုရှေ့ဖြတ်သွားတယ်这没过来片。